这是美籍华裔女博士被警方击毙时的真实影像。2022年3月的一天，一位居住在美国的华裔女博士在家中被四名警察开枪打死。事后，法院却认为警察无罪。这则爆炸性新闻在网上迅速传开，网友纷纷表示，这是一场蓄谋已久的惨案。可看完事情的经过后，网友又沉默了。那么，事情的真相究竟如何？又是什么给他带来了这样的杀身之祸？感兴趣的朋友们，还请点个关注，点个赞。咱们接着往下看。2022年3月3日这天，加利福尼亚州圣迭戈市警局收到消息，要求其前往西北旗街的一栋公寓里，将一位名叫李艳的华裔女房客驱逐。原因是李艳拖欠$3.19万的物业费，长达3个月，并且拒绝与物业公司进行任何沟通。警察帮其接到指令后，很快来到李艳所在的房门口，在确认过对方的身份后，将手中的驱逐文件递了过去，并要求他尽快离开这个房间。可让邦奇没想到的是，李艳在听到自己的话后，脸上原本平淡的表情立马转变成了满满的警觉。接着，李艳将房间门打开，接过了对方手中的文件查看，并要求对方出示警员证明。可就在这时，站在门口的警察发现李艳的手中竟然拿了一把菜刀。本能的，警察将腰间的枪掏出，并后退几步，告诫李艳将手中的利器放下。但不知是否是因为警方的态度问题，这样的举动瞬间刺激到了李艳。原本正在看文件的李艳看到警察手中的枪，情绪瞬间激动起来。他对着门口大喊，这是我的家，你是物业请来的假警察，你给我滚出去。就是这样的举动成功刺激到了对方的神经，警察继续持枪与其对峙，双方剑拔弩张，危险一触即发。随后在这样的对峙中，许是李艳害怕自己受到伤害，将驱逐文件扔在门外，将门重重关上。这样的举动也成功让事态升级，警察随即叫来大批警员出动。30分钟后，大批警察聚集在李艳家门口，随后将李艳的房门破开，期间还不断用非致命武器恐吓李艳。双方又僵持了将近40分钟，期间巨大的恐惧感包裹着李艳，这样紧张的氛围随着时间的加持也很快让李艳的精神濒临崩溃。他猛地将房门打开，挥舞尖刀冲向警群，警察被这突如其来的冲击惊到了，连连后退。过程中，李艳刺伤了一位警察，此时门外的警察适时将李艳击倒，害怕他再有什么过激的举动，警察随后又在李艳身上补了10几枪。随后案件被判定为李艳主动持刀袭击，警察正当防卫开枪将其击杀。2022年3月的一天，一位居住在美国的华裔女博士在家中被四名警察开枪打死。最终法院认定警察此举为正当防卫。事后圣迭戈市的警方声称，李艳患有严重的精神疾病，并且手持尖刀对警察产生了生命威胁，迫不得已之下警察才将他给击毙。被击毙后，警察还称对李艳做了急救工作，但因他伤势过重，最终还是不幸离世。对于警方解释的李艳患有精神疾病一说，事后证实的确如此。可这样一位精英女博士为何会有精神问题？这一切还得从李艳的个人经历说起。在同学们都在为工作发愁之时，李艳凭借自身的努力考上了美国耶鲁大学，在医学院攻读生物统计学博士学位。可背井离乡的日子哪有这么容易，在耶鲁李艳付出了自己全部的精力，终于顺利毕业。可4年后的他又面临了艰难的抉择，自己是否应该回到祖国的怀抱。正当他犹豫不决时，一封来自美国辉瑞公司的邀请函让他很快做出了决定。辉瑞公司是一家生物制药公司，在美国可以说是家喻户晓，面对大企业抛出的橄榄枝，很难让人不心动。于是李艳选择留在美国，并入职了这家声名显赫的制药公司。虽然事业上小有成就，但李艳在感情上却并没有一帆风顺。经人介绍，李艳认识了自己的丈夫，后来两人很快步入了婚姻殿堂，并在次年生下一个儿子。可产后的李艳却接受不了自己的变化，开始和丈夫频繁争吵，出现产后抑郁的症状，需靠药物维持。不久后两人走向了终点。离婚后的李艳为了自己的长远发展，
决定在此地给自己物色一套公寓。后来在几经辗转下，李艳买下了现在的这套公寓。可她怎么也没想到，多年后这套公寓竟要了自己的命。自从住进公寓后，频频出现问题。为了维护自己的权益，李艳选择拒交物业费，因为在她看来，这个公寓根本不值得她去交物业费。就这样，李艳最终欠下了 3.19 万美元的物业费。这期间，物业的人曾多次上门讨要，甚至用拍卖房子来威胁他，但都以失败而告终。随后他被相关物业告上法庭。因为在美国，所谓的物业和国内并不相同，当有人拖欠物业费时，他们会先安排人员上门催缴，如果不配合对方工作，他们甚至有权拍卖房主的房产用来缴纳物业费。虽然这在我们看来是不可思议的，但在美国的制度下，这确实有明文规定的。依照当地的法律，李艳购买的50万美元房子将以3万的低廉价格拍卖出去，物业派人跟他交涉，但结果并不愉快。后来物业协会找到了法院，才有了开始这一系列的悲剧。2022年3月的一天，一位居住在美国的华裔女博士在家中被四名警察开枪打死。最终，法院认定警察此举为正当防卫。在李艳死后，她的邻居詹姆斯，也就是目睹了李艳被枪杀的人，曾对前来采访的记者说道：“李艳其实可以不用死的。”詹姆斯告诉记者，李艳患有很严重的精神分裂症，平常有事去找他的时候，对方也会很警惕地拿刀对着自己。而当李艳和警察第一次发生争吵的时候，詹姆斯就曾告知过警方李艳的精神问题，但警方并没有理睬詹姆斯，反而带来了警犬和武器，这才使得本就精神状态不佳的李艳变得如此狂躁。其实，如果警方能够采纳邻居的建议，叫来心理医生对其进行安抚，说不定李艳就能放下手中的刀，这件事也可以得到有效沟通，不用走到兵戎相见的这一步。其实，除了房屋处置权这样的不同外，美国的许多制度和中国都天差地别。也许在我们看来，李艳的死，美国警察应占主要的责任。如果不是他们不弄清楚缘由，乱枪射击，他也不至于惨死。可在当地警察眼中，这一切的最终结果都是李艳咎由自取。如果他配合，也不至于会发生这样的结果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仅李艳所在的这个地区，一年就有4人被警察开枪打死。而这件事也让人们思考，近些年来美国警方的开枪法则是否真的符合标准。在这件事中，李艳的行为确有不妥之处，但他是因为拿刀还是因为身份等原因而命丧黄泉，我们就不得而知了。总之，本可以和平解决的问题，最终却发生这样的悲剧，不免让人感到惋惜。最后建议在海外的同胞们，出门在外尽量遵守当地的规章制度，切忌冲动。如果遭受了不公平的待遇，也尽可能选择合法途径解决。